碳商检测的话，它是不分大小的，都要检测的。这些都是有裂痕的，都是放在一边的。然后通过这个可以看得出来哪里裂掉。这个是这边裂了，你看到没有？这个位置，那肯定会断哦。这个就明显哦，从这个角你看就分过来了，这里一大道痕啊，来一片大的，